会自己义不容辞的跳出来，但是上礼拜塔克老师好像在最后的时候有点拘啊，对，这是让我搞不清楚多的这个防守上面的两个人甚至三个人的包夹。嗯，好，又是一个外围的机会，因为球员对于下个礼拜二要报道这件事情感觉是有点担忧。塔克在篮底下接到高国豪的助攻，外线自由的出手，随便你开火。对，好，很快的转移又给到 Hinton 的手上，再进外线。好好的狠投一下，狠投一下。对，好，这边是杨敬敏推到三分线外的出手，哦，压哨球。九岁，过去也在澳门打过球。哦，陈立焕最会投这种球了。对，踢暂停之后变16-7了。底线，这是一个完全的 wide open，Derrick King for three。流畅度啊，的确今天工程师做的在一开赛，哦，有，这是一个4分打。高国豪在三分外线，我也是会投的，球短了，篮板落在地上。Anthony Tucker 长传急攻给到 Jaren Young， 你怎么知道他在美国出生？他真的在美国出生？真的吗？真的啊。OK。哦，好像1岁的时候回台湾了。一环在外围是一个大空档，但是没碰篮筐 ，Hinton 拿到也没进。吴岱豪第三波，哇，13分的差距了。最后一波的进攻在第一节，由 Tucker 老师来主导，强行的切入，他终于得分。就叫你去做节目之后，你就不见了。对，结果现在艺人也不好干了。是三分外线，杨敬敏。是 ，Hinton 被三次犯规的Jaren Young对上，有干扰到，但是篮底下竟然给陈立焕捡到一个进攻篮板。名言就蛮多的，八个假动作。田浩在左侧的切入，艺高人胆大。差不多了。田本玉教练。田本玉教练。对。哦，那我要待会跟他打个招呼。哦，你以为我说田浩的妈妈？哦。在上个礼拜也看到田浩跟高国豪他们两个同时上场的时候，把整个球队的节奏带得非常的快。对，哇，这个传球精彩啊！地板球送给禁区里面的杨胜燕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他应该跟秋哥学一下，秋启义。秋哥的这个。再给 Oscar crossover 换手运球到禁区，小球给吴岱豪，不用起跳了，因为前面的人已经倒地。前面有人倒地，他其实本来要起跳的，结果马上做个定杆了。看你前面打了一个东风，马上吃掉。在苗栗没错。然后岱豪最后是拿着椅子要追出去，那一次他很生气。那一次。陈胜义没那么漂亮。他说：“但是你看陈盈俊啊，或是其他的我们的这些后卫群到了大陆去，是，其实大家看德威要不要打一下？磨进去，面对新足球王，这两分没拿到。不过另一边有 Jaren Young， 对，不再那么执着于进攻。不过这次高国豪的横向传球，对方伸出了两只手，有两名球员把他阻断。他可拍了一下之后，三分外线进。”连洋将都在地上扑球了，你能不看吗？是，你能有借口吗？对，外线陈立焕 ，for three， 又再度回到9分差。Jaren Young， 这个球掉了，陈立焕给前面的田浩单手上篮得分。主要是现在工程师在防守的范围越拉越大，中锋的位置，你要帮中锋讲点话，对，中锋每次都要做苦工啊。对。好，球在阿明的手上，外线有，完全没有梦想家的球员哦。不过刚才阿明要球那个动作，你可以看得出来 ，Anthony Tucker。Anthony Tucker 在弧顶位置 ，bang， 直接找到篮筐三分球。好，卡比拿到球了，对方没犯规。哦，这个三明治的防守看起来蛮成功的。对，我们看这一球德威真的是防守做得很好啊。他从比较一个环节，这么靠近篮筐，但都没放进。主要应该还是体能没有完全的恢复。超前了一级，而且是在2-1的塔壁面前拉杆 ，Anthony Tucker。这两分要赶快拿了。小球递给杨敬敏，背着篮筐，没有。李德威再抓到进攻篮板，倒在地上。球又送出去，转移。阿敏假动作，把 Hinton 晃起来之后，中距离好球。太过头了吧！以为他要空中来一个空抛之城了。对，田浩
组织这波的快攻，给到了 Dante Hunter， 右边上篮得分，得两分也不能犯规了。工程师最需要就是这种快速的转换进攻。Yeah， 这个就不是这个所谓的主场优势了。对。高国豪来个空中 floater， 眼泪抛。必须要有更强势的发挥。而对方现在派上来洋将就是得分能力非常强的 Tucker， 工程师这边则是塔壁坐镇 for three。过后之后呢，现在这几节看起来还不错，有把篮板球给握住，两个和尚没水喝。对，工程师三分线的这个手感，大概也就是 Hinton 比较好啊，所以他们可以大胆的做这种比较缩小的防守。哇，这一下子差距打得更加的强势。对，看起来梦想家应该会把 Hinton 留在后面了，先让塔壁来扛起。在这样其他的本土球员其实手感又没有特别好的状况之下，那哇，塔壁连来两个中距离哦，感觉起来好像本土这个自己的外援呢没有办法打得太好，感觉本土也有受影响。对方的区域防守时间快没有了，剩两秒钟。外围 Hinton 的出手，哦，给到弧顶位置李德威，摇篮之后回到 Tucker， 外围杨胜燕的出手，哨音响起，同时投进 for three， 是有些压力的。对，再给 Hinton 直接切入禁区得分。Tucker 快要掉的球被对方 double team 之后再给德威，德威送到外围杨胜燕，前面是汪洋大海一片，哇！现在每一波的速度哦，进攻的速度哦，必须要再打得快一点。对，不能打这么多阵地战。对，接到陈立焕的传球。哦，而且在篮筐上停了大概快一秒钟了。是。塔克身体靠上去，两分拿到。哇。这就是塔克老师的价值。哦。哦。这个步伐，肖顺义踩得非常棒。还是交给 Hinton， 看起来他是最有把握这两分拿到。Hinton 来做一个搭配，小汉你觉得怎么样会比较好？我想如果是，就是要看这个教练团怎么样去想啊。如果说是不用太担心，对。所以每一周每一周大家情况都不一样，是很多球队他们做出调整之后，也许下一周回到场上又是另外一个局面。的确。我想这也是这个整个战局诡谲而且好看的地方。嗯，好，最后就是95-87，也恭喜啊，福尔摩沙台新梦想家是拿下了他们今年球季的第一场胜利。